盘点美食主播吃长得像抹布的美食，有羊肚抹布、海带抹布、黑白双拼抹布、海蜇料汁抹布。这里的抹布是美食，你家的抹布擦桌子可以，不要轻易尝试哦。接下来个热乎的羊三件爆头。哎呀妈，好痛！这个羊太香了。羊抹布，这个确实是有一点点的烫。最后一个。来，给你们吃个大抹布哦。爱着的，在路上的，你要走到不要不要，易碎的骄傲的，那也曾是我的模样，沸腾着的，不安着的。你要去哪儿？不要不要。抹布，声控海蜇贝。